看过前面几节的教学影片后，对于如何在 KiCad 中进行原理图绘制与 PCB 设计，相信已经驾轻就熟，并能掌握其中的技巧。这一节将以555振荡器 PCB 设计与雕刻制作为例，说明如何使用电路板雕刻机完成电路板的制作。演示的重点如下：一、双面电路板的过孔布线附同；二、生成 GURBS 档案；三、电路板雕刻制作。555振荡器的设计资讯如下：表一为位号、符号名称、数值与封装名称对照表；图一为网路类设定；图二到图四为原理图与 PCB 设计图，其中的 PCB 板框尺寸要标注在图层 user.1。图五为原理图与 PCB 设计图，右下角的图框资讯设定。请参考 KiCad 的工作流程，完成原理图绘制，导入至 PCB 编辑器，初始设定、设计板框与布置元件布局。演示过程将从步骤5布置同导线布线开始。接下来就开始进行演示。单极右侧外观管理器的 V.CU 底层同层，已选定在此板层布线，按快捷键 X 开始布线。接着进行过孔布线，游标停在要过孔的位置，按 V 键新增过孔，单击左键切换同层，再拖一滑鼠到下一个过孔的位置，按 V 键新增过孔，单击左键切换同层，完成此条铜线的连接。还剩一条 GND-RF 未布线，可以在顶层同层布线来完成，或利用附铜来完成。在此选择以附铜完成。全部布线完成，按 ESC 键返回选择物件模式。接着介绍附铜。附铜又称为铺铜，这是在 PCB 上未使用的区域用铜填充，可以增强电路效能，降低杂讯，并加强 PCB 结构。在以电路板雕刻机制作 PCB 时，建议使用附铜，可以缩短制作时间，减少机器损耗，提升 PCB 品质与性能。附铜的操作过程演示如下：单击右侧工具栏的添加填充区域按钮，或按 Ctrl 加 Shift 加 Z， 然后在板框左上角外缘单击以创建附铜轮廓的起点。此时将会出现附铜区域属性对话框，单击勾选 F.CU 和 V.CU， 在网路筛选栏中单击 GND-RF， 完成属性中的各类设定，单击确定。从起点开始，沿着板框外缘绘出附铜区的轮廓。当回到起点时，单击结束。附铜区属性随时可以按1键叫出修改，完成后记得要再按 V 键刷新。另外，可以单击左侧工具栏的绘制附铜轮廓按钮，来节省电脑的系统资源。若要再显示附铜填充区域，可以单击绘制附铜轮廓按钮上方的绘制附铜填充按钮。完成之后，按 ESC 键离开。附铜区属性只要有修改，都需再按 V 键刷新。若要将手动改成自动，只要到偏好设置，单击 PCB 编辑器下的编辑选项，在其他窗格内勾选自动重新附铜即可，单击确定。接着在元件面添加要雕刻的文字，单击添加文字按钮，参考图3添加文字。
单极设计规则检查功能钮，单极运行 DRC， 没有错误也没有警告，单极关闭结束 ERC， 按 Alt+3 查看电路板的 3D 模型，没有问题，单极关闭。单极外观管理器的 User 点1，在单极添加对齐的线性测量标注功能钮，进行板框的尺寸标注，按 ESC 键离开。单极放置功能表，在单极添加电路板特性，出现选择程式窗，单极 User 点1，单极放置，到此完成印刷电路板 PCB 的设计。按 Ctrl+S 储存。接下来介绍如何输出胳膊档和钻孔档给雕刻机专用软体。在专案目录中新增资料夹，用来储存胳膊档和钻孔档。单极档案，在单极制造输出底下的 Gerbers-GBR， 单极选择输出目录，确认资料夹后，单极选择资料夹。单极选取雕刻电路板所需的图层 F.cu、V.cu、H.cus， 单极绘制，已输出图层档案。接着单极生成钻孔档案，开启生成钻孔档案视窗，单极合并金属化孔 PTH 和非金属化 NPTH 到单个档案中。单极生成钻孔档案，单极关闭，在单极关闭，返回专案管理员。接着开启 Gerber 查看器，单极档案，在单极打开自动检测到的档案，出现打开自动检测到的档案视窗，开启储存胳膊档和钻孔档的资料夹，选取副档名为.drl 与.gbr 的档案，单极开启按钮，切换图层即可查看各图层的内容，单极关闭。接着将以和宇精密科技的 EP-42 Auto 自动换刀电路板雕刻机为例，说明双面电路板的雕刻制作过程。首先安装刀具和铜箔电路板，先打开雕刻机外罩，然后依刀座数字显示的颜色装入对应的刀具，在机台上放置双面铜箔电路板，再用胶带将电路板边缘连贴固定于机台，盖上雕刻机外罩。接着开启电路板雕刻机专用软体 PCAM。若是第一次使用 PCAM， 请先进行系统设定。单极档案，单极系统设定，选择语言版本，取消档案坐标自动对齐，雕刻机机型选择 EP42AV， 单极 OK， 系统设定完成，关闭 PCAM， 再重新开启 PCAM。 重新执行 PCAM 后，首先输入线路胳膊档、钻孔档及外形档，单极建立新资料按钮，选取零件面档 F.cu.gbr， 选取焊锡面档 V.cu.gbr， 选取钻孔档.drl， 选取成型档 H.cut.gbr。 单极确定后，进入资料修改编辑环境，使用方面按钮，先确认双面板是否有错误，没有错误再往下动作。接着产生外形切割资料，因为它有铺筒的关系，所以单极图层设定，单极取消勾选铜箔面与钻孔层，单极选择成型资料按钮，将游标移到浅蓝色的成型框上，单极左键，颜色转为白色。单极成型资料偏移计算按钮，出现数值输入对话框。因为现在选用的成型刀直径是 1.2 mm， 就是第7把刀，所以单极 OK。出现2个可选的内外框成型路径，单极点选最外围的框，然后再按滑鼠右键，这样就已经选好一个外形的切割路径。接着进行加工路径计算，单极图层设定，
单击勾选铜箔面与钻孔层，单击计算加工路径，出现计算雕刻路径视窗。雕刻刀1到4，我们俗称为 T1、T2、T3、T4。T4 的话，原则上没有用，不用勾选。雕刻刀1，请按照正反两面的线径来取决要用什么刀具。按照这个范例，因为有文字的关系，最小的间隙是 0.15， 所以雕刻刀1就选 0.15 斜线90度。至于深度 ，P-Cam 会自动设定。然后雕刻刀2跟3是挖空刀 0.5 跟 1.5， 这两把是被固定的。深度的话都是以 0.08 为基准，所有雕刻刀速度则不需更动。单击 OK， 开始进行计算。软体自动会计算出一个路径的走法，并且会判断该使用哪一种雕刻刀。路径计算完成，单击确定，进入加工排版及设定环境。此处为加工画面编辑区，是一个 XY 轴坐标系的区域。白色框是实际的加工范围，橙色框是 CCD 的视野。除非要重新定义这个定位孔，否则不要动到橙色框。接着进行电脑与机台的连线。单击右侧工具栏的任一个圆点互归的按钮，进行机台连线。连线完成之后，右侧工具栏的所有按钮都会亮起来，而且下面的讯息列也会出现雕刻机连线成功的讯息。如果这一片板子要刻很多片，可以在编辑区单击滑鼠右键，再单击排版，在自动排版设定中输入需要的 XY 数量。例如 X5、Y9， 单击 OK， 即可看到5×9片电路板排版完成。因为目前只需一片，就再恢复成一片。那要如何将图形移动到加工位置？在编辑区单击右键，再单击移动，将加工图形全部框选起来，然后拖移到你想要加工的位置。移动图形时不要太靠近下侧，以免雕刻时主轴与刀座产生碰撞。再来要做加工区域测试检查。圆点互归按钮下方有4个绿色按钮，1、2、3、4，可以移动主轴到4个角落。单击加工位置左上角，这里是实际的计轴，计轴的正下方就是它下针的点。依序确认4个位置，右上、右下、左下是否都在板子的上面。这里是手动换刀的部分，手动时才会用到。因为采用自动加工模式，所以单击自动换刀加工模式按钮。P-Cam 开启连续加工模式设定视窗，在此需勾选双面板第一层的连续加工模式，分别勾选钻孔、定位孔钻孔、平面检测、雕刻线路。如果板子已有定位孔，就用板子上的定位孔去做自动对位，不需再额外钻定位孔。因为目前板子上面没有定位孔，所以就额外新增一个定位孔。新钻的定位孔为这2个参考点。机台操作的时候是由上而下的操作。如果好了之后就单击 OK， 开启刀具设定视窗。这个刀具库就是对应机台上面的1到12把刀具。有数值的部分就需要放入刀子。前面1到6固定放的是钻孔刀。目前使用的是前4把钻孔刀。P-Cam 会依孔径顺序由小到大排列下来，分别为 0.4、0.8、0.9、1.0。速度的部分参考下刀速度参考值填入，深度是板厚加 1.2 mm， 这片板值是 1.6 mm 再加 1.2 就是2.8 mm， 所以这边都是 2.8。其他的刀具设定 ，P-Cam 会将前面的设定自动带入。好了之后，再一次确认刀具尺寸，确认无误后，单击 OK。这时候
软体跟机台会先做连线动作，之后它会做刀子的检测，确认刀子没有在主轴内。才会去抓取刀具，这是每一把刀都会做的动作。做完之后，侦测刀子的长度，开始钻孔。接着钻定位孔，再接着换刀做平面检测。这个动作可以侦测预雕刻区域电路板的板翘状况，以作为接下来在雕刻线路时雕刻深度自动补偿的基础。平面检测做完之后，接着依黄、蓝、红 T1、T2、T3 的顺序做线路雕刻。T1 使用 0.15 斜线90度雕刻刀刻出线路轮廓。T2 使用 0.5 mm 挖空刀刻出一条更宽的隔离线。T3 使用 1.5 mm 挖空刀刨除大面积的铜箔，完成电路板第一面底层铜层的加工。接下来开始做第二面的雕刻，先做软体翻面动作，单击翻面按钮，翻完面之后再对板子翻面，把上面的胶带撕下来，板子往上抽，左右翻，然后往下卡，卡住之后再把上面胶带贴上去。接下来我们单击自动换刀加工模式按钮，然后单击双面板第二层按钮，它会自动勾选 CCD 自动对位、平面检测、雕刻线路、外框成型。自动对位是以下方这一组定位孔来对位，单击 OK， 开启刀具设定视窗。因为没有要跟动刀具，而且速度、深度等参数都没问题，所以单击 OK， 开始做 CCD 的对位。完成之后，进行平面检测，再接着依黄、蓝、红 T1、T2、T3 的顺序做线路雕刻。最后用成型刀把板子雕刻下来。完成之后，把刀子卸下来，回到最左上角机械圆点的地方，再用吸尘器将碎屑吸干净，完成电路板第二面顶层铜层的加工。在取下成品电路板后，可使用砂纸去除电路板边缘上的毛边。雕刻完成的电路板还需进行清洁、干燥与喷 CPL 抗氧化剂，才能确保焊接品质和电路板寿命。电路板成品的零件面与焊锡面如图所示。接着进行电路板零件组装以及功能测试。调整 RV1 可以改变555振荡器的输出频率。55振荡器 PCB 设计与雕刻制作的介绍到此结束。